各位领导、各位机构投资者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收听我们东北固收推出的线上产品《12天玩转债券市场》的第四课——资管增值税改革的相关解读。众所周知呢，资管增值税是上半年推出来的，是18年上半年推出来的一项重要的改革。它呢，涉及到资管产品，以及增值税这两个领域。资管产品呢，自从这个资管新规，启动以后，这个变动非常的巨大，然后对债券市场啊，对于整个金融市场都有一个非常严，都有一个非常深远的一个影响，特别是像这个打破刚兑等等，对于后期的资管，这对于后期的这种金融市场的一个重新的配置，一个重新的重塑呢，都起到一个重要的作用。而增值税的改革呢，也是一直延续以来，从今年上半年一直到下半年税改。包括这个财政发力等等，这都是一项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因此，增管就这个资管增值税呢，我们在上半年连续写了很多篇的报告。这一版的 PPT 呢，就是把我们上半年所写的一些报告呢，进行一个总体的汇总，并且呢，把里面的核心观点以及这个资管增值税相关的一些内容呢，都进行了一个整体的，并且一个精细化的一个和一个一个综合。然后呢，来为各位投资者朋友们进行一个陈述。下面呢，我们来，先简要看一下我们资管增值税主要研究的8个问题。我们将会呢，一一介绍这个资管产品及管理人的一个定义，以及呢，这个资管产品增值税和这个附加税的计算方式。然后呢，我们还会对其中相关涉及的法律法规以及它演进的一个具体的一个措施还有方向，以及它的核心内容进行一个简要的描述，并且呢，会进一步的考量这个资管产品的投资行为是否会应当承担增值税，并且应当秉持的哪些的原则。之后呢，我们还会这个再进行分析资管产品运营中呢各种投资行为是如何承担增值税，以及呢以这种公募资金为代表的这种资管产品在投资股票债券时需要注意到哪些投资交易的这种行为，以及呢资管产品投资股票、债券的增值税呢，应当如何进行这种税收的筹划？最后呢，我们会对这个资管产品增值税对资管行业以及投资行业的影响呢，进行一个进一步的分析。这就是我们整个全部的一个框架和内容。首先呢，我们先来关注一下这个资管产品及管理人的范围，这个最开始一个起始的一个点。关于这个资管产品和管理人的定义呢，主要是经历了三个，算是一个比较经典的一个定义，一个呢就是140号文对于它的这个资管产品及管理人的一个初的一个定义。我们可以发现呢，这个140号文对这个定义呢是比较粗犷的。无论是资管产品它的一个统一的一个笼统的称呼啊，仅仅说是包括这个基金产品发行的这基金公司发行的基金产品，还有信托公司的这种信托计划，还有银行提供的理财，然后等等，像这种呢这种解读呢是非常模糊的。包括管理人来说呢，它这种范围呢也会。也并没有精确化，就是只是把这种就是定义性的这种资管产品中，除了这个受投资人委托的这种，包括这个基金公司、信托公司和银行都笼统的作为它的管理人的一个称呼。可以看出来呢，142文这种解释呢非常模糊，使得管理人在缴纳这个资管产品增值税时候呢，容易产生一定的困惑，就是到底哪种产品是属于资管类产品，然后哪些人是属于管理人，我们谁应该去增这个税。所以在140号文的话，这种定义呢并没有明确，这个市场上产生的这种分歧和意见还有呼声比较大一些。因此呢，这个56号文呢就应运而生，它呢对于资管产品和管理人呢以这种正列举的形式呢进行了一个并为明确而清晰的一个定义。我们可以就是大体的看一下，像资管产品它包含的内容啊，包括像理财产品啊、资管资金基金信托啊，包括集合基金的信托和单一基金信托，就这种分类下来的这种细分的项目，它都会列举得非常清晰，包括财产权的信托，还有公开募集证券投资基金，然后特定客户资管计划、集合资产的管理计划等等这一系列，所有的像管理计划，包括信托，包括基金财产，然后它所包含的下述的分项都一一的列举出来。而管理人呢，他又对这个142文呢进行一个更为精准的一个定位，包括了银行、信托公司、公募基金管理公司及其子公司、证券公司及其子公司、期货公司及其子公司、私募基金管理人、保险资产管理公司、专业保险资产管理机构、养老保险公司等等一系列。
我们可以看出来，五十六号文的比例是142文呢，有一个非常更为清晰明显的一个界定。而这个上半年公布的这个去年这个公布的资管新规征求意见稿，包括今年公布的这个正式稿，对于资管产品的定义呢，又更为了细致化，就是包括但不限于这个银行非保本理财产品、基金信托计划、证券公司、证券公司子公司、基金管理公司、基金管理子公司、期货公司、期货公司子公司以及保险资产管理机构发行的资产管理产品等，依据呢金融监管监督啊管理部门颁布的规则开展的一种证券资管证券化业务，不适用本意见。我们可以看出来呢，这个资管新规对于资管产品的一个这个定义呢，更为的就较以前的方式呢，更为就是有一个范围更为的缩窄，就是把不适用的点变得就是列举出来。相当于说是由最开始的笼统变为正列举，以及变为现在这种副列举这种方式，对于这种，资管类产品的这种定义，以及它这种，后期的这个到底谁会应该哪种产品应该征税呢？作为更为清晰、更为明确的一个界定，因为资管这个新规的一个目的，也就是为了把所有的资管产品放在统一的这种监管框架之下，所以这种定义的方式的话，对于后期这种征税也是一个进步，除此之外呢，我们发现，在资管增值税上呢，税法及相关法律呢，具有不可辩驳的地位。关于资管产品运用中的行为是否缴纳增值税呢，应最终以税法和相关法规为依据。同时呢，资管业务征求意见稿，包括后面的新规的正式稿，也可以作为资管业务相关法律的补充啊，比如呢，判定投资产品是否保本等等等等。所以呢，我们这是对资管产品这个定义呢，进行了一个相当于一个梳理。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资管产品增值税及附加税的计算，这一点呢，也是我们增值税的一个最基本的问题，就是我到底要交多少税？根据五十六号文呢，这个资管产品管理人呢，运营资管产品发生的增值税应税行为呢，暂适用的是一种简易的计税方法，就是按照3%的这种征税税率呢缴纳增值税。按简易方法呢和一般计税方法呢是有所不同的，是根据财税三十六号文。有两种不同的方式。简单来说的话呢，简易类的方式呢，它的这个税收的一个方这个税率呢会更低一些，但是呢，它一经选择之后呢，36个月之内呢，是不能够变更的。同时呢，这种一般情况下的话，用简易计税方法的话呢，一般适用是一种特定的应税行为，它的就特定性比较强一些。因此呢，我们经过了一个计算呢，对，还有一点就是关于这个资管产品呢，除了这个计税方式之外呢，还有应当承担的一个税率，也是我们实际的，就实际应当承担的税率呢，也是我们需要计算的一点。因为呢，简易计税呢，采用的是一种销售额和应纳税额合并计税的一个方式，也就是说呢，它的应纳税额是等于含税销售价除以一加税率，再乘以征税率。而呢，这个资管产品同时呢，还应该承担这个增值税的附加项税。包括我们说了这个城市维护建设税、教育税、教育费附加税，然后呢地方教育附加税，共计呢是增值税额的12%。因此呢，经过计算呢，我们如果销售额是一来计算的话，我们实际的资管产品应当的这个税负呢分为两块，一个就是所谓的增值税，还有一个是增值税的附加税。而增值税呢，根据我们刚才的公式呢，就是一除以一加3%，再乘以3%。而这个增值税的附加税呢，就是在这个基础上再乘以12%。最后算出来结果呢是3.2621，这个是我们以一为计算的这个实际承担的税率。就一个问题呢是市场比较关心的，就是为何采用这个简易计税方式，且税率设定于3%？根据我们分析呢，它有两点好处，一个是呢，相较于一般计税方法呢，虽然可以它有一种抵扣进项税的一个优势，但是呢，资管产品自身呢基本没有什么可以抵扣的项目。且一般计税的方法，从管理上来说呢，需要为每一个这个资管产品呢设立为一个税号，这种人力的一种成本的话呢，目前的税收征管既无法达成，同时呢也并不划算。再有呢，设立3%的这个征税率呢，是遵照这个财税三十六号文的要求，且与142文确定的6%呢相比呢，是一个处于相对较低的一个水平，有利于呢减弱了对于资本市场的一个冲击。这个是我们关于这个资管产品增值税以及附加税如何计算。我们解完这个问题之后呢，就进入到我们这个征税里面涉及到的一个法律方面的问题。也就是说，征税这个事情的话，实际上是以法律的条文形式，或者说是以通知形式来，
不断的一种更新，不断的一种推导下去的。那么这个相关的法律法规和核心内容都有什么呢？我们做了一个，就是营改增之后，资管产品涉及增值税政策的一个相关的一个解读。从2016年的3月22日，它公布的三条税则，就是关于全面推开这个增值税改征营业税试点，那个营业税改征增值税试点的一个通知。其中有一个附件一，这个营业税改增值税实施办法里面提到了相关的内容，也就是头一次表明了这是采用简易征税方法，税率为3%，以及呢，明确了相关的这个增值税的项目，金融服务是指的这个金融保险的业务活动，包括贷款服务啊、直接收费的金融服务啊、保险服务啊以及金融商品转让等等。然后还有呢，这个附件二当中呢，就是有关事项的相关规定，包括呢就是具体的这个抵税的一个方式，然后还有金融服务的话，关于手续啊、手续费啊、佣金啊、酬金等等的话，是如何进行这个交付的，还有就是金融商品的转让，按照卖出价和扣除买入价的余额作为销售额，也就是销售额的如何进行确定，以及它的这个增值税发票的开票问题等等一系列。可以说呢，这个16年的这个营改增这个通知里面的这个附件一二三，是对于这个增值税改革一个最为重要的一个起始的一个环节。然后呢，后期呢，像16年的4月、16年的6月、16年的12月，然后17年的1月、6月、7月、12月等等，关于这个增值税的改革呢，又陆续的出台了很多的这个政策制度，并且呢，对这个所有的这个政策的一个细化相关的内容呢，都进行了一个非常详细的一个解读、一个补充和一些进一步的说明。然后大家如果对这部分的政策的解读有兴趣的话，可以关注我们之前推荐这个前期写过的相关的报告，或者我们后期的话会把 PPT 提供给大家，然后呢大家可以去对照的去观测一下，去查看每一个月就是每一次这种相关政策出台之后，它的每一个创新点，或者说是每一个政策的一个更为详细，还有它后期会对整体的这个增值税征税产生的相关影响，我们都会做了一个详细的一个点评。那在这里我们不再进行这个进一步的赘述，所以说就是从整体上来说的话呢，它这一步一步的演革，从16年到17年的话呢，是可以看出来这个征税的这个包括主体啊，还有它的这个征税范围啊，还有征税的相关的一些要求啊，都是在不断的细化，不断的在这个征税的过程当中啊。包括跟随营改增这个征税这个试点这个推进的过程中，不断的在摸索，不断的在一步步的改进。后期的话呢，我们预计还会可能会出进一步的细则等等一些一个内容。就是说这个增值税的这个改革的这个趋势的话，还是比较明显，就是说不会有这种倒退的一种风险。然后第四呢，就是考量资管产品的投资行为是否承担增值税应当秉持的那些原则。我们这一点来说的话呢，我们认为这个原则呢主要有三点，第一点就是所谓的谨慎原则，因为呢，这个征税嘛，最主要的一个事情就是怕没有偷税、漏税或者是逃税、避税这些现象，所以说从国税局处理的惯例来看呢，凡是不在法律明文征税的免征的范围之内呢，国税局一律是予以征收的，故资管产品的管理人呢，我们认为呢，应该理应做好了缴纳的准备。做到宁可错杀不可放过，绝不漏缴税金。因为从国税局的角度来考虑的话，它是不会给你这种死角的空间。但是，一旦你没有去这个缴纳相关税款的话，很有可能会对你的这个整个的计划会产生一定的影响。同时呢，就是实质重于形式的一个原则，在运营过程中呢，某些投资行为是否缴纳增值税，需要把握各类金融服务项目下的这个增值税应交税的一个实质。举例来说呢。在这个财税36号文当中呢，它对于这个贷款的定义呢是这么定义的，是指呢将资金贷与他人使用而取得利息收入的这种业务活动，且进一步解释呢是以货币资金投资收取的固定利润或者保底利润，按照贷款服务缴纳增值税。那么按照这个贷款服务收取这个增值税的应收行为，就不仅仅是平常意义上的银行贷款、信托贷款。其他符合上述贷款服务实质的投资行为呢，也应该列入增值税的应税服务范围之内。比如合同中有回购条款的这个名股实债的融资项目、资产或资产收益权的买入反售业务等等，这些都属于我们常说的这个贷款范围。所以说呢，这都属于我们应该收取增值税的一个这种应收的行为这个包含的范围之内。
所以我们这种实质忠于形式的原则呢，也是征收的一个原则，也需要各位的这个资管产品的管理人呢，应该以这种思维来看待后期的一个征收的一个行为的一个变化。同时的第三点原则就是一个成绩原则，这一点呢，主要是说呢，就是成绩源营业税这个对业务是否征税的一个认定思维，增值税和营业税一样，均是针对那种应税行为的一个间接税。所以营改增之后呢，资管产品的这个征税机制呢，其实并没有发生任何的变化。虽然说呢，这个征收的一个方式啊，还有这个计算的方法会有一定的区别，包括它的这个不同的产品、不同品类，可能这个征收的方式会更为复杂一些。但是呢，整体来讲的话，这种间接税的这种实质是没有发生变化的。因此呢，应该秉承的这种谨慎、实质忠于形式和成绩的原则，是我们认为这种投资行为承担增值税，需要最多考虑的因素。最后呢，我们建议这个投资决策者呢，对于难以决定这种投资行为和产品设计呢，要与公司的财务部门一起呢，与当地的国税部门进行沟通。这样的话呢，可以尽量避免了这种漏缴税金的情况，来使你这种投资这种资管产品呢，能够更好的进行运营。这是我们关注的第四点，就是所谓的投资原则。然后第五嘛，就是资管产品运营中的各种投资行为应当如何承担增值税，这个也是我们关注的核心之一。这个资管产品运营中呢，各种投资行为属于增值税的金融服务范畴呢，根据性质不同，我们一般分为两种，一种呢是所谓的贷款服务，还有一种呢是金融商品转让，这两种不同的服务。而这个贷款服务方面呢，是以提供贷款服务取得的全部利息和利息性质的收入作为你的销售额进行相关的这种征税。而金融商品转让方面呢，是按照卖出价和扣除买入价之后的余额作为销售额，所以销售额的不同是你这两种服务这个最大的一个区别。特别是在这个金融商品转让方面呢，如果相抵之后出现了负差，是可以实现结转下一纳税期和下期转让金融资产销售额相抵，但呢年末时常出现负差的呢，就不得转入下一个会计年度，这个是在会计方面进行一个相关处理，这个也是我们在这个实质的一个缴税过程中，这个应当关注的一点。因此呢，我们就这个资管产品运营中投资行为这种缴税的一个判定呢，做了一个汇总。从呢这几种，包括委托贷款，然后票据及收益权、同业存款、保本基金、股票、证券基金、私货那个期货、私募资管产品、信托产品、非保本基金这几类产品呢，通过他们观测他们的这个持有至到期的利息收入啊，还包括投资收益啊及转让价差等等的不同的区别，来具体来分析他们在这两种情况，也就是投资收入啊以及转让价差上面，分别是交税还是不交税，他们之间到底有哪些区别和联系。这个也是我们认为对于机构投资者中最需要关注的一点，就是你最后需要投资哪些产品，哪些产品是可以交税要交税的，哪些产品是不需要交税的，这个可以说是其中一个最重要的因素。当然还有这个我们说的这个同业存单啊，然后这个债券类的国债啊、金融债啊、信贷的这个资产啊等等一系列这种产品，我们都对它进行一个缴税的一个全方位的一个判定。这一点的话，我们不在这具体的赘述，大家可以我们回头会把相关的报告也发给大家，然后大家可以就此呢对这个内容进行一个分析。第六个呢，就是我们要关注是以公募基金为代表的这种资管产品，在投资股票、债券时，需要注意哪些投资交易行为的这种增值税的政策？公募基金就不会承担增值税了吗？这一点是我们就是可以说是全市场关注比较大的一个问题。公募基金的买卖股票呢，这个债券价差呢，是不需要缴纳这个增值税的，因为呢，根据财税这个36号文呢。证券投资基金管理人呢，运用基金的买卖股票证券形成的这种金融商品转让收入呢，是免征增值税的。但是来说呢，这个公募基金持有的非免税债券的这种票息收益呢，是需要承担增值税的。同时呢，公募基金呢买卖其他金融商品的价差呢，也仍然需要缴纳增值税。这一点呢，就是公募基金它投资不同的产品，
这个缴纳增值税呢是不相同的，这呢主要是根据他所投资的不同产品的类型所决定的。而这个股票投资这个票息和红利真的不叫增值税了吗？其实呢，我们依据政策来说呢，根据142文，保本收益、报酬、资金占用费、补偿金是指合同中明确承诺到期本金和全部收获的投资收益。金融商品呢，持有期间取得的非保本的上述收益呢，是不属于利息或利息性质的收入，这样呢是不征收增值税。而股票发放的这种股利、红利，这并不属于承诺到期可全部回收的这种投资收益，故股息红利在取得时呢，并不需要就此投资缴纳这个增值税。而股息红利增值税呢，实际在卖出时呢，是从买卖价出中进行承担的。买入价呢，依据这种财务会计制度规定呢，以这个股票债券的购入价减去股价，债券期头头间持有期头间呢取得了这个股票债券红利收入的余额来进行相关确定。而股票宣布发放红利之后呢，这个估值呢是否去需要进行一个调整，也是我们市场关注的一个要点。虽然呢，股票宣布分红派息以及实际分红派息时呢，这部分的分红派息呢并不需要缴纳增值税，但实际上呢，这部分增值税呢将在股票卖出时由资管产品承担。所以呢，在这部分股票投资的估值当中呢，尤其是资管产品为有申赎开放日这种净值性的产品呢，待公告分红派息之后呢，应当将这个分红派息的增值税在估值系统中做出预扣除，以确保前期和后期申购卖出该净值产品的投资者的一个公平性。然后第三个问题呢，就是我们关注了转股和送股缴纳增值税是否一样啊？这一点呢，这个是我们想要明白什么叫转股，什么叫送股。转股呢，就是转增股，只是上市公司呢将公司的资本公积金转化为股本的形式赠送给股东的一种分配形式。送股呢是送红股，是上市公司呢给股票分配利润的形式。是用上市场公司未分配利润以股权形式赠还给股东，所以呢，转股和送股呢是不相同的，而他们在这个增值税的计算上呢是有区别的。转股和送股在计入这个增值税买入价的时候呢，都需要考虑除权除息的影响，但是送股是先分配股利，然后将股利作为股份转上给股本，所以存在着一个股利分配对于增值税的一个相关影响。我们在下面举了一个例子，就是不同的期间买入股票，分这个转股或这个送股完之后，条件不变的情况下时，它的数值有什么变动？最后呢，我们通过结果可以看出来呢，在同等情况下呢，送股的增值税应缴税额呢比转股要交得多，所以呢，从这点来看，这个转股和送股的缴纳增值税呢是并不相同的。因此呢，虽然就仅仅说是关于缴纳增值税，但不同的类型，包括公募产品的它的这个不同的这个投资产品，而且呢，在就是投资的同一类产品的不同的一个行为，它缴纳增值税的方式都并不相同，所以各位机构投资者其实应该要区别对待这个问题。我们后面还要讲述了关于这个限售股解禁之后如何缴纳增值税的相关政策依据啊，以及我们进行了一个相关的分析解读。还有就是本月转让了金融商品出现了正负差之后可以下个月抵扣吗？这些一些我们在前期写了一篇报告，名字叫做这个资管的六问，这些都是市场上当时特别热的一些话题。我们对此呢都找到了它的这个政策的一个依据，以及呢对它的一个进行一个相关解读，并且给予了一个相关的一个明确的知识。比如说像这个本月转让这个金融商品出现正负差，下个月可以抵扣吗？其实来说呢，除跨年之外，负差呢是可以下个月抵扣的。这个点呢是根据36号文来的，转让金融资产商品的负差呢是可以在下一期这个纳税期来进行抵扣的，但是仅能和下一期转让金融商品的这种销售额相抵，是不得与这个贷款服务的利息收入相抵的。同时呢，负差值呢是不得跨年的。所以每一个不同的点，它的抵扣的一个方式，还有它的这个同一个类型在不同的时间段区间内之内，它都是有相不同的这个抵扣的一个方法，也是所有的这个机构投资者需要关注的一个点。然后包括这个金融机构开展的所有这个债券回购利息交易啊，利息收入是否可以免征增值税？
我们也对此呢，这个进行了一个相关的一个政策的解读，还有，特别是在这个债券回购交易的利息收入是否免增值税的，我们进行了一个相关的分析。其实呢，这个关键呢，实际上还是在对手方的一个相关的一个性质。当然，我们在此呢，不再进行太多的一个赘述。然后第七个问题呢，是关于资管产品投资股票、债券时，这个增值税如何进行税收筹划。我们明确了资管的人是谁，然后这个如何征税，征多少，法律是怎么来确定的，不同行为怎么样征，然后在这个同一个这个代表这个资管产品的时候，投资不同的这些类型应该注意什么，都明确了之后，我们就应该用到这个实质的一个税收筹划的过程当中。简单来说呢，对于公募基金来说呢，清晰的了解增值税的征收范围是最好的一个筹划。公募基金呢，并不能免除所有的这种金融产品价差收入和利息收入。我们刚才看了这个表里面，就能非常明显的体会出这一点。它的投资策略呢，包括多种，既有自上而下的这种投资标的的筛选，也有量化对冲。在公募基金的投资过程中呢，这个投资配置和这个投资模型的研究中呢，充分考虑了增值税的因素，可以使得这个投资目标呢和投资策略的设置呢更为准确而且有效。同时呢，我们还需要关注增值税和免税增值税的债券的配置比例的一个调整。像这种高利息的这种高利率的债券呢，这个税负影响呢是高于低利率的债券。信用评级流动性较差的信用债呢，在发行时往往名义利率较高，故名义这个利率较高的信用债呢，受增值税的影响呢，与免征增值税的这个利差呢会更大。因此呢，这个不同的这个债券品种啊，包括它配置比例，由于受到这个增值税的影响呢，其实也是我们后期作为这个债券筹划，作为这个资产配置的一个重要的考量的一个因素。同时呢，我们还应该尽量避免年末的金融商品转让收入的一个负差，要审慎的开展交易所所进行的这个债券的正回购。最后呢，就是我们说的这个资管产品增值税对于资管行业和投资行为的一些影响。整体来说呢，我们认为这个影响呢，主要分为四个方面。第一个呢，就是税收套利呢，将会影响资管行业的一个发展。税收套利呢，主要是由于金融机构自营业务，按照6%计算并缴纳增值税，有可进项这个抵扣。但是如果将上述业务放在资管产品当中进行的话呢，仅需按照3%的这种征收率来进行增值税，而且呢，这是没有什么进项税抵扣。但是实际来说，本身它也没有太多的这种资管产品有进项税可以抵扣。实际上来说，是对于这个就征税的这个税负的一个影响负担呢是变小的，对于资管行业来讲是一个相对的利好。第二点来说呢，这个资管行业产品的设计和业务模式将面临一定的程度的洗牌，因为呢，对于通道类的资产产品来说呢，这个管理人将通过合同条款调整，将税负转嫁给委托人和融资人。对主动管理的这个资管产品来说呢，管理人在对业绩比较基准、预期收益率、优先级、劣后级预测方面呢，充分考虑了增值税的一个影响。第三点影响呢，就是这个增值税政策呢，将会对于资管产品投资决策者的投资选择呢，产生重大的一个相当于是一个冲击吧。这个投资经理人呢，将会审慎开展在交易所这个债券质押式的正回购。这个刚才我们已经就是给大家强调了这一点。银行将交易商市场呢和交易所的这个债券质押式正回购业务呢，面临不同的这个税负，进而会影响投资这个经理的一个决策。同时呢，投资经理会在12月份呢做出更为妥当的一个投资，或避免在12月卖出这种亏损的金融产品，避免金融商品买卖负差，这个没有方法结转下一个月。这也是由于这种征税的这种制度发生的一个影响。第四点呢，就是税收筹划呢将成为资管产品交易模式设计的重要部分。之前的时候呢，这个税收这个筹划其实并没有特别明显，因为这个监管的力度啊，包括这个税收的一个相关制度了，不是很健全。而现在这个资管增值税进行改革完之后呢，包括其监管又更为的强化，更为的这种完善，框架更为的这个紧凑了之后，税收筹划呢也将会成为这个资管产品交易模式急需要考量的一个重要的因素。一是从保证这个委托人利益的角度呢，更合理的交易模式呢，更能达到合理避税且实现投资的一个目标。二是呢，一个交易模式的出现呢，往往伴随着是否缴税、交什么税的一个判断，否则会导致呢管理人管理效率的较低，或者多缴或少缴税款的一个情况。因此呢，就是
从这个缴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也有可能会成为影响你最终收益业绩收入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因素。所以，此生之地是不可不查之事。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个第四章关于这个资管增值税的相关内容，谢谢各位。